会有一种恐惧，就是说觉得好像也许有一天观众会不理睬我了，你自己会心里有这种恐惧感吗？那这个当然也会有的。好像有一天我还会死啊，你知道吗？一定会死的。但是这个还有什么办法？因为是一定的嘛。那在过去这四十几部戏当中，你觉得如果能够挑出一部是最代表周星驰的风格的是什么？我就是比较困难去说哪一部戏会比较代表我的风格。说两三部也可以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只能说我自己比较喜欢的，譬如说有《赌圣》啊，《逃学威龙》啊，还有这个《鹿鼎记》啊，这个《苏乞儿》啊，《食神》啊，还有这个《零零发》啊。你再数下去就都数上，Stop 。OK，Cut 好了。好了吧？好了，谢谢。在和周星驰做完访问之后呢，他留给我最深的印象竟然是相当的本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虽然他现在已经拥有大量的影迷，而且评论家把他的电影上升到解构的后现代主义的高度，可是他本人却拒绝被神圣化。无论是过去跑龙套还是现在做大明星，他的心态其实没有太大的改变。也许就像他在电影《喜剧之王》中所扮演的那个尹天仇一样，最常说的一句话是，其实我是一名演员。